大家好，我是林彦章医师。那很高兴也很兴奋，最近我们要办演讲了。那演讲的内容是我们这几年帮助了很多人的经验。那帮助的内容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改善了很多的睡眠障碍，甚至胃食道逆流、鼻子过敏，全身的筋骨酸痛，或者是忧郁、躁郁的一些状态。甚至血压、血糖、胆固醇的问题，透过正确的方法，事实上每个人都可以在我们自己的身体，是我们的身心方面产生这些奇迹的。那这些奇迹改善了这些慢性疾病，会让我们的身体年轻了10岁以上。那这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。所以对于这个演讲，我是抱持着很高兴的心情来办的，因为我的身体也是因为这样的观念而获得大幅的改善。那最主要，我们是在跟大家分享如何在居家的时候正确的使用身体，正确的饮食，正确的呼吸。如何活化我们的筋膜，尤其是内脏的筋膜，把这几件事做好，很多疾病是可以不药而愈的。那这些观念、学问、经验的分享，我们在这次的演讲会完整的呈现。我相信很多人会因此而受益。那期待我们在演讲的会场能够相见，一起讨论。一起学习这样的健康观念，谢谢各位。